就直到你能看见。一会儿鸡腿都是我的，想想就开心。媳妇儿，吃饭了。硬皮质的过筋面。还想用芥末骗我，看我一会儿把你支走。那怎么了，老婆算？再去老婆算去。你去洗。你去洗的。啊做贼心虚的样子。就你的智商还想套路我，看我怎么整你。真都敢吃，为啥不敢吃？啊，真香！哎呀，给你不吃鸡腿，吃鸡蛋。你还有个鸡腿，来给我。鸡腿。过来吃饭，咱们啥时候去？饭好了。哎，今儿还拿盆扣着。你吃哪个？你吃哪个？我吃这个，这那有硬货。有硬货，我吃，我吃。那你等下吃，我吃完你再吃。行。麻酱面皮儿，我吃一口。低脂肪荞麦麻酱面皮，开水冲泡即可食用。现在下单拍一80，再送10包。
到手二十包，一包才一块多。点左下角小黄车下单。你这咋还几次？我这个有拧货的呢，你要啥没？赶紧吃快，我等着吃我这拧货呢。你吃完了？吃完了。我可以吃了啊。好宁活。这是宁活。给媳妇加点芥末。你们猜媳妇吃了是哭鼻子还是揍？吃饭了。来了。面面皮儿，吃肉还有肉呢。你也吃。今天咋这么好？给我咋还夹肉？有芥末的肉夹给我呢，这可咋办？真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一会儿又都让媳妇吃完了，不管了，我也吃一块。那不吃这块？你跟我讲的，我等会儿吃。低脂肪荞麦麻酱面皮，开水冲泡即可食用。现在下单拍一发时再送十包。到手二十包，一包才一块多。点左下角小黄车下单。肉就这么被媳妇吃完了。那不吃这块儿，咋想给加的？我把蒜吃完。赶紧吃，赶紧吃，赶紧吃。咋了？你咋哭的？咋的？你给我加肉，我感动的。操！
吵架第六天，天天偷吃我的，得想办法藏起来才安全。还有红烧肉，又吃那荞麦面皮儿？那我又不会做饭，这荞麦面皮儿泡六分钟就能吃，一包才1.多块，一箱20包，我明儿给你买一箱。不会就这两块红烧肉吧，应该还有。怎么会找不到？哈哈，找到了。这也吃不到呀，有了。喂，女儿。凌子坊荞麦面皮，冲泡即食，方便快捷，拍一发时再送10包，到手20包，点左下角小黄车下单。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。吵架第七天，
林子房荞麦面皮拍一发时再送十包，到手二十包，开水冲泡五分钟即可食用。点左下角小黄车下单。日本人。